可能是渔民们的心情出航，又或者是蟹渔获的欣喜。南方澳人民的活力在街路上扩散，渔老板的精准刀工，在人与鱼与海的相互依存下，镇上的小书店春阳号渔港小书房就此诞生。南方澳的故事或大或小，或老或新，都逐一被浓缩至这小书店内。我不是南方澳本地人，我是台南人，然后我是嫁到这边来的媳妇。1997年嫁过来的，所以已经26年左右了，那也算是这边的人了。对，就对这边也已经有一定程度的熟悉。对，那我在嫁过来这边第10年的时候，写了一本书，叫做《海海人生：南方澳媳妇的渔港见闻手记》。对，然后当时有点是被动的，但是我也想说，刚好来到南方澳10年，刚好趁这个机会，就是可以去了解一下南方澳。所以我想也是因为那本书的机缘，然后让我跟南方澳这个社区这个地区有一点结合这样子，所以才会有后来这个书店的产生。其实开这个店，其实虽然它是一个书店的形式，但是我期许它是一个平台的功能，平台或者一个窗口的功能，就是比如说有很多人想要更了解南方澳或认识南方澳，对，就可以会来这边找我，我可能就是会做一些就是介绍，然后除了就是对外是这样子的平台的功能之外，对我们南方澳对内，我觉得我可能也可以达到。就是有这样的功能，就是比如说有一些资源到我这边来的时候，那我可能没有办法吸收，或者对这些资源或者我可以共享的时候，我就会分享给我们南方澳的一些其他的朋友，其他的一些单位，对他们大家一起来做，对，所以这个部分也是我对未来的期许，我希望可以继续扮演这个角色，对，然后可以越来越成熟，这样。作为船只相互沟通的信号灯，也从废弃的渔船上拆下来，作为店内装饰之一。吧台上勾锅碗瓢盆的钩子，曾为钩浮标的渔具；门上的装饰品曾为春阳号的船舵。大多不被人注意的桌角是由船锚所制，用来庆祝和祝福的春阳132号大鱼旗。我以前拿来当门铃啦。像这个钟，它是船钟，非常响，是因为那个渔船上面的引擎马达声音很大，所以要响一点才可以听到，就是一个沟通的工具。对，有一个那个老书桌是我婆婆的嫁妆，那一区放的就是跟南方澳、跟海洋、跟渔港有相关的书籍，等于是一个专区这样子。对，那其他的就琳琅满目，什么样的主题都有这样。然后其实有2艘。一艘是春阳136，一艘是春阳132。对，那金竹网这个渔法呢，它曾经是南方澳的渔业最顶峰时候最盛行的渔法。对，曾经整个南方澳渔港有200多组，也就是400多艘的渔船是经营金竹网渔法的。对，那那个时候是南方澳的渔业最鼎盛的时候，然后我们春阳号的渔船也卖掉了。对，就是已经。所谓是跟不上时代，不过其实，进步有时候其实是对海洋的不友善啊。可是因为春阳号对我们家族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，当时也许就是生财工具，但是对我公公就是春阳号的船长来讲，他是一个生命里面很重要的一个支柱，精神上的那个对他的年轻，他的青春都在里面。对，然后我跟我公公其实感情很好，然后。他现在过世了，对，我以前常常跟他聊天，然后请教一些那个就渔业相关的东西，对。然后所以就是也有纪念的意思，对，所以就是而且我觉得这个名字很好啊，春天的太阳，不是觉得很好吗？就其实你们看很多渔船都会取什么财啊、发啊，就是什么那个，就是比较那个，可是春阳感觉就是比较好像相对起来好像。很特别，所以就用春阳号当书店的名字。在老板娘的字句下，
不但读出对南方澳的热爱及熟识，也在书店内关注对于产业的记忆及怀念。他在用一种方式，让回忆不被时间冲淡的方式，爱护着生活，留存着回忆。